继续因为讲了，佢写出了就算父子铭一本书。后来吴图溜就讲佢家庭的关系咩，最后变到了马武都分高中，马武都是关系改变啦，对不？又得罪了高中，佢最后就离开了教书的工作，又到大陆的南京政府改变做记者，但是本事强哦。有了特殊的中国经验去转到台湾以后又有本人警察感谢啦。有说还有其他老提过大学的教授，比如讲龚天、何米，还有台湾作家龙应忠啦、庄文帆啦，创了是向讨论文学啦。特别在龚天、何米的鼓励之下其实完成了台湾最创的作品《父子铭》个冒险本人做的创作出来哦。就安样吴图溜是来到了台湾的光复啦。吴图溜冒生命的危险写出来发现就会废国民啦，就会叛国啦背叛了日本天皇的大罪啦。对吧？还有写到了反战啦，讲日本人贪污都批评啦。原来书名是按照父子铭，就会讲了主角父子铭伊一生的故事伊那个模特就会讲吴图溜一家。不过fiction 的个地方挺多啦，确实是台湾知识分子共同的进行的世界。这俩父子铭俩书名有意思哦。意思是讲怎么个日本统治台湾人唔会认同明朝呢？意思是讲，自然去认同明朝，认同了汉人国土，佢唔系认同了汉人满洲人统治的清朝，台湾人的祖国是明朝的意思啦。俩父子铭去出版的过程咪当复杂当生气因为有几百个书名改哦，日本的版本也挺多，首先俩中文的翻译的个版本也挺多啦。首先是讲俩父子铭个主角因俩也看到的个亚细亚孤儿佢书当摆全部写主角变到父台铭原因就讲越南的佢个国父按照父子铭佢个共产党员俩老国民党的个反共复国的个决策又抵触啦。之后总共有5篇来，佢5篇合起来在1956年在日本的俩123书坊出版啦。一开始佢书名是改亚细亚的故意最有名的俩名。1958年有出版，但是书名是改歪斜的岛但是两本内容共样名无共样最重要讲第八集的内容比个父子铭少一半，可能3集俩5篇吴图溜在战后一本那样正在台湾先出版清朝的时间他也是讲俩出4篇天啦，俩是讲1977年中央出教授去编了吴图溜作品10个时节又介绍讲吴图溜出版4本啦，第5本因为200的关系冇印出来啦。